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抱一下，拥抱一下。这样握个手，握个手。好想抱抱我们俊。来，我们要用呃考验一下俊俊，要用歌词来回答接下来杨哥提的问题，好吧？有什么想对我们正在看直播的观众说的？用歌词啊，用歌词。嗯，用歌词的话，有什么想对正在看直播的观众说的话？ 呃，我但我我我忘了调是怎么唱的了。没关系，调不重要，你说什么就是什么。你起个调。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但是我真忘掉怎么唱的了。哦，告白气球是不是、啊？我爱你，再说一次。我爱你，再说一次。我爱你。 再说一次，I love you、嗯。再说一次，Nice。你不配。我一直想告诉你的。 是拥有你就拥有全，我也不知道，我被你带跑了，<laughs> 我得唱一唱。拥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好<的><歌>亲爱的哦，亲爱的，爱上,爱上你，OK 了，哦<从>，从那天起，谢谢好的。 好了，还有下一题，这个很适合新年，对不对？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是的，是的，是对我们观众的告白哈。下一个告白气球。那今天的上海天气如何？今天用一首歌来回答。晴天怎么唱的？哒哒哒哒。考我。刮风。他但是他晴天为什么是刮风的歌词？因为。 晴天是因为刮了风，所以雾雾霾吹开了、啊是。是的，刮风这天。<laughs> 我试过握着你手。我就说《山河令》就是印象比较深的一样。我们在那个仙居，横店有个仙居，然后拍戏，那是在河边，突然狂风正作，然后就马上就要下暴雨。然后呢，我就在那儿录，我因为很符合当时的心境。有句台词说：“呃，你看猫头鹰在笑，对，它笑叫死人。” 然后他们就都叫我赶赶紧跑那个张老师让我赶紧回房车然后我没有经验我和弟弟呢就跑到现场棚里面然后张老师他就溜进了我的房车我们现场棚好多个人那个棚到吹飞了大家都把那个棚一直一直在那撑着啊、嗯嗯、不然不撑着就会吹飞他倒是很有经验来雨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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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ughs> 好听，但偏偏风渐渐，还是雨渐渐，大到我爱你不见。好了，够了。耶，我赚 <laughs>、yeah, 到了，赚到了！这个新年开始就听到了两首百灵鸟的歌，第三个，好，最后一题了，我们马上要解锁了我们的这个隐藏的茉莉盲盒哈啊、呃！有什么祝福可以用歌声来唱给大家听的？ 恭喜你发财，嘿嘿！恭喜你精彩，呦呦。但我，我，我，我也会发一首快乐，差不多这种有新风格的歌，大家多多期待一下吧。哇，太好了！哎，我觉得讲到歌，马上是虎年了。是的，其实你唱过虎年的主题曲。嗯，你想想看，啥时候？虎，呼，呜呼啊！是不是很适合虎年？要不要来一下？ 不要，你觉得这不是很好的一个梗吗？<啦> <laughs> 我喜欢你，爱你，呜呼！虎<湖>年大吉，祝大我觉得爱你呜呼不错。<laughs> <laughs> 我好喜欢你，呜呼，爱你呜呼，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我喜欢你的糊涂。 任性耍酷，在一起了就不想结束。王<哇>俊，明年来这儿吧。我好喜欢你芜湖，爱你芜湖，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我好喜欢你的糊涂，任性耍酷。 在一起了就不想结束。Nice。